友谊如往常，常常 K 歌，下一摊宵夜火锅，吃吃喝喝，闹狂欢一成不变，一样快快乐乐，一样是真的夜晚和清晨。那生活勉强还能自得其乐，而关上灯独自一人，眼角笑着，眼眶为何湿了，我怎么哭了，当我偶然想起了，想起有你的时刻，哼起你最爱的歌，点了你爱的彩色，为什么哭了，秘密不平的伤痕，好好过我的人生，绝不是因为你那无心一句最近如何。你还想要什么呢，松富？我还好，阿贝唱的怎样？啊，没办没办，没办好，谢谢谢谢。现在是在上不了 YouTube 吗？没有，不紧张。那孤单其实没有想象残忍，找个人逛街玩乐都是选择。哦哦，但睡前那句晚安，我该对谁说呢？一想到这，心就不堪负荷。那生活勉强还能自得其乐，而关上灯独自一人，谁会在乎我的喜怒哀乐？我怎么哭了？当我偶然想起了，想起有你的时刻，一起看过的景色，还没实现的旅程，为什么哭呢？明明抚平了伤痕，好好过我的人生，绝不是又想起了我们曾相许的永恒。对不对？有好嗓子哈，不要学人家抽烟，以后可能会靠卖身过日子。真的假的？哎，对啊，好不好？花岗我都没。哎，还在。今天吗？今天。哇，谢谢。高山都算什么？碎。没啊吗？不啊，都哎，我来去哦。喜欢柯震东的人吗？我在哭了，当我渐渐习惯了，习惯伪装着快乐，习惯再爱一个人，就算不那么狂热，你爱着谁呢？要比我们更深刻，完成我们未完成。为你的幸福牺牲也深爱的一种美德。祝福你，我知怎么哭了。没办啊，还有呢。哦，谢谢。哎，阿正外面听得到吗？阿正，真的假的？嗯。Hello， 我。